你也知道，我们网站的综艺节目都是靠广告植入支撑的。这个广告投入方面，还需要大家一起努力呀。哦，什么意思啊？广告植入？依婷啊，咱网站的广告植入还得靠你呀。我听说你和振宇集团的继承人很熟啊，你要不要问问他，他们振宇集团需不需要投广告？需要的话，可以投我们网站。哦，这应该没问题啦。哎，不过如果我真的拉来了振宇集团的广告植入，你就要保证我可以成为新栏目的主持人。当然可以，唯一的主持人。拿到广告我就跟你签约。没问题。依婷是这样的，按说我是应该帮你的，但是我们公司现在真的拿不出来1000万来投入广告，你懂吗？是有困难的。你一定要帮我，姐夫！我能不能拿下那个节目主持人的名额，就全靠你了。哎，不然你问问看你们那个振宇集团什么广告部嘛，你问问看啊。我不在振宇集团任职，我怎么说话呢？那你就是不想帮我喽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。这样吧，我姐不是做广告的吗？我让她帮你呢找一个有钱的广告商，你看怎么样？姐夫，你这守着一座金山，你干嘛还要舍近求远嘛？你是不是存心不想帮我？不，你忘了我是怎么帮你的？你听我说好吗？我这公司这不是才刚运营1年，而且又买了你姐那公司，现在真拿不出这么多钱来。不然你把公司拿去抵押给银行，这样就可以拿到钱了。把公司抵押做广告？我没听过。那就是不行喽。姐夫，如果今天坐在你面前求你的是我姐，你肯定倾家荡产都帮她了。依婷，这会儿我真帮不了你，我实在拿不出这么多钱，对不起。别对不起，你太对得起你自己了。反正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会再过问任何有关我姐的事情。您忙啊，秦总。等等，怎么样？你愿意掏钱啦？不，钱是没有，但我对你姐是真心的，我求你继续帮我好吗？可惜你对我不够真心。叔叔，你没事吧？叔叔，叔叔，哪位是被摩托车剐蹭的老先生的家属啊？我。啊，患者现在需要做全面的身体检查，你先交下钱。哦，好的。叔叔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对了，你有没有家人的联络方式？我去帮你找他们过来吧。是你撞的我是不是？一定是你撞的我。不是的，叔叔，撞您的人警察已经带走了。那他是你的朋友了？他肇的事应该由他把我送到医院来。其实我不认识他。叔叔，你别激动，先好好歇着吧。你不能跑，你要是跑了，我就去报警。我不会跑的。那好啊，那把你的身份证给我，我要扣下来。啊？怎么，你害怕了？
现在饿了，我想吃水饺，你去给我买。好吧，那我这就去买。你好好休息啊。小兰啊，放心吧，秦董的身体没什么大碍，就是皮外伤，完全可以回家休养。如果有什么不适，随时打我电话。好好，谢谢你啊，医生。哦，对了，医生，还想请你帮个忙，就是不要告诉那位救了我先生的姑娘，我们家的身份，还有我们出院了。哎，那个小叶姑娘人特别好，又是交费，又是跑前跑后的。如果你们这样不辞而别，我怕她会担心啊。是，那位姑娘啊，的确是人不错，我们非常感激。但是目前，希望您能帮我们保密，好吗？嗯，好的。谢谢您啊。不客气。再见。哎，大夫，我送来的那个叔叔呢？为什么不见了？哦，他出院了。出院？对。他自己一个人出院吗？还是有人接他呢？这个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小叶姑娘，你这一天也够累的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嗯。哎，没事啊。你就这么回来了，也不让跟叶一山打个招呼。你让我怎么跟他说呀？说我是秦明浩的父亲，是专程来考察他的。刚才啊，我在医院看到他急得眼泪都快出来了。他是着急身份证在我手中吧？你拿人家身份证干什么？哎呀，我就是想试试他。你瞎试什么呀？赶紧把身份证还给人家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说，今天幸亏你碰到叶一山，及时把你送到医院。是啊。哎，小兰，你说怎么会这么巧啊？就在门口碰见叶一山。我觉得，像是老天在帮他们的忙。哎，其实，我觉得这姑娘人蛮好的。哎，你说的没错。叶一山这姑娘的确很善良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故意说是她撞了我，她不但不生气，也不逃跑，而且还让我好好养伤，真是难得啊！我早说过了，我们儿子的眼光不会错的。其实之前呀，咱妈确实是有点武断了，当时你也不表个态。我知道，你是心疼儿子，可咱妈的脾气你也应该知道。我是真不知道该如何让她同意这件事情。现在的问题，不是咱妈同意不同意的问题，而是人家叶一山还没有答应跟咱们儿子重归于好呢。怎么会这样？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想，请他到咱们家来坐一坐。哎，这可不行啊！这妈知道了，那还不得炸了锅？那就别告诉咱妈呀。振宇，既然咱们俩都觉得这孩子不错，咱们就应该帮帮儿子。只要叶一山到了咱们家，我就有办法让他跟儿子重归于好。等他们关系稍微稳定以后呢，咱们再做做咱妈的思想工作嘛。好吧，那你去安排吧，我全力以赴地支持你。哎，不过这件事千万别让妈知道啊。小姑娘，我是被你救助的大叔，我已回家，但你的身份证还在我手里。烦你今天下午3点到博悦湾别墅18栋来取回身份证，收到请答复。
请进。依山，依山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呢？这是你的家？对啊。这里是你的房间，这些花都是你种的。爱丽丝，这是你最喜欢的鸢尾花，你不会忘了吧？依山，你还记得吗？我曾经答应过你，要在咱们两个的房子里头种满鸢尾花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为什么不可以放下？我没那么傻，我曾经由于怀疑过你的爱，让你从我身边白白溜走。这一次不可能了，我不可能让你在我身边就这么溜走了。依山，回到我身边好吗？我们两个再也不分开了，我们这辈子再也不分开了。给我这次机会，好吗？依山。我等这天等了好久，感谢老天爷。我们回不去的。依山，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你担心我们的家人。你听我说，他们一定会祝福我们的，只是时间问题。只要咱俩坚持，相信我，相信我。不，你不要再因为我让你们家人失望。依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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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听我说，我们必须在一起，我们一定要在一起。不，我们不可能在一起的。
走了走了。哎，奶奶，这才几分钟啊，你就要回去了？我好不容易跟奶奶一起逛街吃个饭，你这一路上都不开心，才不到半个小时就非要回家。奶奶，你是不疼我了吗？明言，这奶奶心里想什么你还不知道呀？这明浩一天不回家，哪有心思喝茶聊天啊？谁想明浩了？我才不管他呢。我才不信呢！奶奶，你要是真的不管他了，那我现在就跟明浩说，让他呀赶紧回家，再带上那个什么叶小姐。哎，明言，你别在奶奶面前提那个姓叶的。怎么不能提了？我怕他。奶奶，您怎么就那么不喜欢那个叶一山呢？我就知道，你哪有那么好？我陪你，奶奶，我陪你去逛街，我陪你去喝茶，哼，就是想帮那个叶一山说好话。我跟你说啊，这种女孩子我看得多了，表面上楚楚可怜，实际上心机可重了，就一心想钓金龟婿。就我们明浩傻。可是我听说，他这3年都没动过和明浩一起存的钱。哎，你以为他真的不要钱呐？哼，我告诉你啊，他要的远远比那30几万多得多。哼，我看他处心积虑的，在那儿算计好了，就是想给明浩演那场戏。那我觉得这个叶一山也太会放长线了吧，一放就是3年。哼，你以为他，可怜兮兮的样子，其实他心里啊毒得很呐。我看他咒我咒了3年。如果让明浩娶了她，明浩啊，一定不认我这奶奶了。看来啊，您是怕他报复您，怕他抢走了咱们家明浩。哎，奶奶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可是奶奶，你也不能不顾明浩的幸福啊。明浩的事，我会替他考虑的，不用你操心。好了，走了。奶奶，我先去上个洗手间，你等我一下。就你事多。爸啊，你的意思是，你被车撞了以后，是一山把你送去医院的？是啊。啊，叶小姐啊，这是你的身份证，还给你。谢谢。秦总，那次真的不是我撞的。啊，我知道。其实啊，我就是跟你开个玩笑。要不是秦叔叔拿你的身份证，你还不会上我们家来呀。秦总，那个一山，你别客气。通过这件事情，我和你秦叔叔就明白了，你是一个好姑娘，也知道明浩为什么会那么爱你。妈，爸，听你们这话的意思是，你们同意我们俩在一起了？你说呢，臭小子？连老天爷都这么眷顾你们，我们有什么理由反对？啊？谢谢爸，谢谢妈。一山，你听到了吗？父母都已经支持咱们了，你还怕什么呀？叔叔阿姨，谢谢你们，但是我不会跟明浩在一起的。为什么，一山？一山，之前让你受了很多委屈，你现在有顾虑，我能理解。但是我想问你一句，现在你还爱不爱我们家明浩？哎，小兰，你这么问人家姑娘，你让人家怎么回答你啊？一山，我和你阿姨是希望你明白，你只要跟我们明浩是真心相爱，我们一定是支持你们的。至于明浩奶奶那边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说服她的。听到了吧？爸妈是真心的，来支持咱们，你不要有任何顾虑，啊？好，一山，你如果还是为之前奶奶对你所做的一切有什么想法，
我们也能理解。但是一山，明浩对你的感情，你一定很清楚吧？你们两个以后遇到什么困难，我和你秦叔叔都会帮忙的。我们希望明浩能够幸福。我们4个人一起努力，相信奶奶一定会同意的啊。对，一山，你就放心好吗？哎，老秦，你该吃药了。哦，对。啊，叔叔阿姨，我该走了。哎，我还有话跟你说呢。对呀，一山，你别急着走嘛。对呀，你先别走，我真的有话跟你说。是啊，一山，我们只希望你明白，不管你今后做什么选择，只要知道自己心里在想什么，至于障碍嘛，我们可以克服。行了吧？来吧。一山，我有好多话要跟你说呢。你说这丫头会不会回心转意啊？她只要心里有明浩，一定会的。这样就好了，明浩总算要得到他想要的了。你呀，只要为了孩子开心，你什么都不管。你想过吗？倘若咱妈知道咱们呢跟明言一起在背后搞阴谋，她会大发雷霆的。只要明浩开心，就算咱妈整天唠叨我也愿意承受。不过说真的，我挺喜欢这个姑娘的。是啊，明浩的眼光不错，她做咱们的儿媳妇，我也高兴啊。一山，还记得吗？这可是你最喜欢的花，都是我为你种下的。还记得吗？鸢尾花又叫爱丽丝，拉丁文叫 Aries。鸢尾这个词来自希腊文，受到这种花祝福而生的人，具有光明柔美的气质。一山，你就是我的 Aries。我曾经答应过你，要在咱们的房子里种满这种花，让你每天早上一起来就能看见它们。但是有一天，我却愚蠢地丢掉了你，所以只能让这些花来陪着我。每次看到这些花，我都会想起你。其实你不用这样子。一山，你就不能坦白对我的感受吗？你听我说，我知道这些年你一直都是单身，而且依婷说你从没有放下我。既然是这样，你为什么要离开我呢？我们为什么不能从头再来呢？你是怎么买通依婷的？现在不光依婷会帮我，所有善良的人都会帮我，就连老天爷也帮我。你想想看，我爸被车刮倒，为什么偏巧你从旁边经过呢？啊？你难道不觉得这是天意吗？叔叔和阿姨确实是很好的人。你不要跟我打岔，一山。我希望你坦诚地告诉我，你到底还爱不爱我？我只要你回答我这句话就够了。那如果你真的不爱我了的话，那么好，你相信我，我不会纠缠你的。但如果你还爱我的话，我希望你回到我的身边，不要再离开我，好吗？啊？那就算你不爱我了，你爱上别人了，你也可以坦诚地告诉我，对吗？我会祝福你的。但如果没有这个人的存在，你记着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再从我身边逃走。
我爱你。这3年来，我从没有爱过别人。我就知道你还爱我，一山。我知道你还爱我，爱丽丝，我爱你。明浩，我也爱你。一山，你知道吗？我等你这句话等了好久好久，多少次我在梦里梦到过今天这个场景。我真的非常感谢老天爷，又把你送回到我的身边。明浩，我真的没有想过，我真的没有想过我们还会再见面，我们还会再次相爱。太好了，我再也不会松手把你丢掉了，再也不会了。奶奶15分钟以后回来，要不这样，咱们去客厅等她，一会儿我们就告诉她，我们要在一起了，好吗？奶奶她同意了吗？她一定会同意的。不要去告诉她，我怕你再跟奶奶起争执对抗，那就不好了。要不这样吧，咱们慢慢来。反正现在叔叔和阿姨同意帮我们，那我们就不要着急，好吗？好吧，一山，这回我听你的。要不这样，他马上就回来了，我们先躲一下。明浩，你真的变了，你完全不像以前那么固执了。为了你，什么事情我都可以忍。我们走吧。走。笑什么？没有啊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开车的时候喜欢抓着我的手。这手啊，我肯定得抓一辈子。哎，我们是要去哪儿啊？去一个必须去的地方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一山，虽然我不知道咱俩这棵树生日是什么时候，但是我想把今天当做它的生日。树的生日？对，也算是咱们俩的纪念日。
我在想你呢。你在想我吗？怎么了？我们才刚刚分开10分钟而已哦。10分钟很长，600秒呢。我真的好想你，一山。我也是。你知道吗？我现在真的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哎呀，明天早上要到了公司才能见到你，这一夜怎么熬啊？我也是。你也是，你老学我干嘛呀？我要听你说你想我。我想你了。你没说我名字，不行。别这样了。一山，我很想你，我爱你。明浩，我也想你。别闹了，把手机给我！哎，姐夫，是秦明浩吗？喂，秦明浩，快点给我吗？依婷啊！哎，你们真的和好了？那你要怎么谢我啊？把手机给我，别闹了。必须得好好感谢你一下，依婷真的。哎，你别光说不练啊，那你就把上次我跟你说的那个广告给投了吧。哦，你说那事儿啊？呀，依婷啊，这事儿可能还真没那么好办，真的。哎呀，你先别急着拒绝我嘛，我们见面聊啊，姐夫。你说的啊，你要谢我，你要表现出诚意啊，不然的话，我让我姐跟你分手。给我。明浩，时间不早了，早点睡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哎，记得啊。哎，你跟秦明浩和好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啊？怎么了？不就短短1天吗？哪怕是1个小时，你也要告诉我，干嘛什么都瞒着我？我没有刻意瞒着你啊，我以为你今天不回家吗？好了好了，你别找借口了。反正呢，明天啊，我就去他公司找他，你帮我安排一下啊。见他？为什么？干嘛？没事儿就不能找我姐夫啊？好歹我现在也算是你们言归于好的半个媒人，他一定会好好感谢我。哎，反正我未来的幸福就在姐夫手上喽。替我安排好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上一次的合同已经都交给您了，然后我们还有新产。别拦我！对不起，秦总，我拦不住他。没事没事，依婷，来坐坐坐。你真是太不够意思了，姐夫。秦总，他叫你。哦，忘了告诉你了，我跟依山复合了。啊，恭喜啊，恭喜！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恭喜的话婚礼上再说吧。姐夫，你肯定知道我为什么来的，你这次一定要帮我，我现在处境很困难。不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出去了。先出去，先出去。哦，你接着说。依婷啊，你要秦总帮你什么呀？哎呀，这是我们的事，不关你的事，你出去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说广告的事儿是吧？依婷啊，姐夫这儿很困难，真的，现在帮不了你。堂堂一个振宇集团继承人，连1000万都没有，你想骗谁呀？依婷，你怎么一张嘴1000万啊？你是不是疯了？我不是跟他要，我是要他给我网站投广告。可是我们公司现在没有投广告的计划，就算真的有的话，也要看看你们公司有没有实力啊。哼，你没做调查，怎么就知道我们公司没实力？姐夫，我给过你网站的资料，别告诉我你根本没看过啊！你别着急，依婷，这事儿啊，咱们得从长计议，再想办法。从哪儿记忆呀？我那么信任你，都是白费。姐夫，我现在要急死了，你要不要帮我啊？依婷，你别胡闹了好不好？依婷，这事儿我现在真帮不了你，公司不是我一个人的，你也得体谅我一下。哦，反正你是不帮了是吗？好，那你就把那个别墅给我，我卖了回头还你钱，这总行了吧？什么别墅啊？哎呀，我住在姐夫的别墅，找客户可以吧？可以，没问题，我尽快给你过户，好吧？依婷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网站对你很重要，我知道，可你不能胡闹啊！我胡闹？你们怎么就是不明白我呀？我一定要做成这件事。
怎么，你们的爱情重要，我工作就不重要？还一家人呢？先坐下来慢慢说。哎呀，你们都不理解我。姐，你现在幸福有着落了，我也要奋斗过好日子，你却不管我了，是不是？好，你们最好以后都不要管我。哎，没事没事，不好意思啊，一山，我这次真的帮不了你妹妹。你别这么说，我真的不知道原来依婷住的那个别墅是……其实她只是被宠坏，她没有坏心眼儿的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哎，我觉得这别墅啊是可以卖掉，把钱借她得了。那可不行，这事你必须听我的。那好，我这辈子都听你的啊。哎，总监，你再给我2天的时间嘛？啊，2天？2天够吗？要不要等你2年呢？不用这么久，2天就够了。我姐夫出差了。姐夫？谁是你姐夫？振宇集团继承人秦明浩啊，我姐夫。振宇集团的秦明浩，他怎么成了你姐夫了？你哪句话是真的？都是真的，真的。他快跟我姐结婚了。那就说不通了。他要真成了你姐夫，这点小事对他来说麻烦吗？啊，出差了可以写支票啊，可以让公司转账嘛。哎呀，总监，你先别着急嘛，反正振宇集团这笔钱我肯定给你拿到的。那你先把那个新节目的那个主持人给我啊，等到我姐夫回来之后，我马上让他把钱打给你。叶一婷啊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傻，特好蒙？哎，你讲这句话让我怎么接啊？我们之前说好的，只要你拿来赞助，主持人就是你的。可现在钱都没影了，你让我把主持人给你做，你当我谁呀？哼，要是人人都像你这样跑过来忽悠我一顿，我这总监还是总监吗？啊，不要自作聪明，没有谁会比你傻。哎，你不能这么说，我现在不是要你施舍，是在谈合作。你想想看，除了我，有谁能够拿到振宇集团的巨额投资？巨额！你那巨额在哪儿呢？多少天了？你让我看到1分钱了吗？啊！还有，你别以为这世界上就你能，别人都是白痴，带着投资来的呀，大把都是。哎，你的意思是有人跟我抢这个综艺节目？嘿嘿，谁啊？是不是那个刚毕业新来的那个丫头啊？我早说过，新开这个栏目啊，是网站今年的大项目，谁给力我就给谁做主持人。光靠忽悠，在我这儿拿不到好处。你是不是不相信我是秦明浩的小姨子啊？你不要后悔啊你！你是谁的小姨子我都不关心，我只认钱，啊，有钱就上节目，没钱就滚蛋。滚蛋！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跟那个刚毕业的小丫头，有什么特别的关系是不是？什么广告植入，都是骗人的！你分明是想找个借口把我给换掉，去哄你那个小情人，是不是？我警告你啊，你敢玩潜规则那一招啊，我就去总公司告你！叶一婷，你少跟我犯3星子，恼羞成怒我见过，我还真没见过不知死活的。你信不信？我现在就开着你！开啊！进来。总监，轩，你来的正好，现在就给我开了叶一婷，让她滚！凭什么让我滚？要滚也是那个小丫头滚！少说2句。你干嘛说我？你不问问看我受了多大委屈？罗总，你也消消气。一婷，赶紧跟总监道歉。凭什么要我跟他道歉啊？啊，走，我们去大老板面前告他。他呀，跟那个刚毕业的小丫头搞上了，不仅在办公室里面搞暧昧，而且还抢我的综艺节目。闭嘴！够了吧你？说什么呢？哪有你想那么脏？哎，你吼我干嘛？你每次关键时刻都只帮着外人。哼，哎呦喂，是谁在办公室里玩暧昧啊？你给我闭嘴！你听清楚啊！你姐我分分钟跳槽给你看！给我滚！哎，你说什么东西啊你啊？让我滚！你凭什么呀？少说2句。你凭什么让我滚呢你？你把话说清楚！就凭你！对不起啊，总监。别生气了啊！别生气了，你得小心身体。
这一路上你都没说话，是不是身体哪儿不舒服啊？我能舒服吗？不是，你要不舒服你得赶紧说，咱们得去医院，千万别伤着孩子啊！你别跟我提孩子，你就知道孩子。现在已经有人骑到我头上来了，什么话都不说，窝囊废，你就看着他骂我啊！依婷，你先消消气，不是我不帮你，你看你今天跟罗总监说的话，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要不是我在，他今天早就开了你了。他敢跟新来的小丫头玩潜规则，我就敢举报他。不是，依婷，你有什么证据？你这么说？凭他要把原本属于我的节目让给那个小丫头。你说谁啊？哦，你说那个年轻的女孩。哎呦，依婷，你调查清楚没有啊？那个女孩是公司高层的女儿，罗总监拍她马屁还来不及呢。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是，原来现在只要是个人，就是有家室的，